害了。赵丽颖入围第九届中国电影导演协会年度女演员。首先恭喜小花妈妈英宝平乘风破浪入围第九届中国电影导演协会年度女演员。虽然是初评，但是入围就已经是对赵演员的肯定。每一份收获背后都有赵颖宝辛苦的付出。小编辑的制片人侯洪亮曾在星光大赏上说，这是演员的两个面，大家看到的是丽颖得了奖，但看不到的是在剧组辛苦的工作。今天所有辛苦背后都有他们努力的付出。丽颖主演的电影《西游记女儿国》正在热映，还有两部待播剧《你和我的倾城时光》《知否知否应是绿肥红瘦》将于今年与大家见面。2018年，我们继续和赵演员砥砺前行，乘风破浪，再创佳绩吧。